今天要介绍这套呢，非常的名媛风。那这个连身裤，它的重点呢，就在它的胸口有一个大 V， 然后大 V 的上面呢，有一个像这样子睫毛蕾丝花边，它在蕾丝的边缘这边都有像这样子的睫毛，就像流苏的感觉，但它不是很密的那种。是不是非常的可爱？腰的部分呢，它有附一个绑带，可以自己绑住你的腰身。裤管呢是大宽裤，非常的修饰你的腿型，然后看起来非常的修长。你只要踏上你的高跟鞋，或者像这样子的凉鞋，立刻马上就变成名媛。然后你可以自由的搭配里面，你可以像我一样搭一个 V 领在里面，然后看起来更修饰脸型。但你今天想走性感一点的话呢，你就穿一个平口的小可爱。它的心机不止在前面而已哦，它的背面是一个大深。除了我身上的深蓝色之外呢，还有一个更低调奢华的黑色。想要有一点点甜美感觉的话呢，就可以戴粉色哦。至于都有点甜美感觉。